头戏哦，拜席会，这个要请敏宽来这个帮大家解说。拜席，哇，两个人一样散步，就他们美国总统跟中国的领导人每次见完面之后就要散步一下。这个说是习近平特别要求。好，就是故意的啦，反正啊，对，反正美中嘛，就是在同一个同框里面等等的。哎，习近平要求说，你们呐、要停止武装台湾，但拜登也没有再跟你客气，拜登说，希望北京你不要干预台湾选举。哎，已经大条到拜登直接当面告诉习近平，你就知道习近平有没有借选。绝对有界限嘛，是不是？我们现在跟各位谈一下哈。第一个，这次习近平到美国去呢，特别要求说一定要有一段散步的一个行程，所以就在整个所谓的费罗利庄园。这个庄园有130年的一个历史哦，真的非常漂亮，而且里面有56个房间哦。那这次呢，大家对这一场整个讨论呢，其实大家都非常有信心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第一个，美股在之前涨10天，辉达的股价差一点冲到$600，然后台湾呢？包括了联发科股价涨了接近100块钱，然后呢，台积电的股价也涨了40-50块钱，大家都对这一场会议非常的期待。那目前期待完之后呢，两个人他们在 APEC 会议之前呢，就先去费罗利庄园走了一趟，吃了一个所谓的非官方午宴。完了之后，习近平要求美方要停止武装台湾，但这句话讲在前头之后，其实后面他有下了一个弹书，他就说。过去很多人在耳传，就说2027年、2035年解放军要武统台湾，他说他从来没有听过这些讯息，他目前也跟、他说没人跟我讨论这个，他说他从来没有听过这些讯息，然后后面他也说他不会在未来这些时间让解放军来发动行动，所以这两个新闻应该要绑在一起看，绑一起看之后呢，我们再回到整个拜登的一个身上。这因为这个是所谓的大将的一个行程嘛，其实下面包括了外交，包括了军事，包括了整个所谓的药物，这个都有在谈哦。那目前拜登他也跟整个习近平说，希望北京不要去干预整个台湾的一个选举哦。所以就目前来说的话，双方都取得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点。所以这次最倒霉的大概就是所谓的柯文哲了，因为柯文哲就昨天说兵凶战危之后，人家习近平马上否认2027年、2035年，不到5个小时哎。所以我昨天就一直在想，这个人的八字是不是很轻啊？怎么会可以倒霉到这个地步哦？这个是我们目前可以看到的。好，所以就现在来说的话，拜习会有一个好的一个结果。好的，感谢敏宽的分析。5个小时的时间，柯文哲的脸啪啪啪肿了。